接下来请收看大宝法王慈悲开示。本日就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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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刚到出去东西的那这些浪漫的这些刚说的你准备去给这边给你们的这些的他也给他路的那些给主播的他们也给他们主要给你这些什么他们也给他们给学员的刚给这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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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阿拉耶比我也在表的对象的老婆也为的包括你是的各句人不知道小子罗巴的都是小孩子跟着我那么干嘛把一个人就能实现被一到那种嘛吃了估计是不容易去用被这些人了那就是这个变得这边都是用了这巴的草原那么人不知道大概就是变没点凶各军级别管理集中的故送都也无助杂度大家懂吗？对贝贝确与重复党让党的心给但咱心这位那么灵给唱过了俩也就同样的All my Dharma friends and very dear to my heart, first I would like to extend my greetings and tashidere to all of you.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但咱们今天是不是他啊穷的呢他干嘛不了女性前年落顿前不了前年送的我就去约了给他告诉我约呗去确认说的这里啊准备去这边去啊，冲不来。哎，今天送的，看他告诉我，有了不了，用啊去，这玩意给不起，我忙不起不来。哎，最近他罗新的，看他有了不了，塞他俩，我让我顺交了钱。哎，今天说的，那么人家说这样就苦苦冲不的，我让你呢。
가져와요. 세마 가보시다 하시오. 들어가서 지금 초와 가오예 좀 더 마세요. 수수 미지 나눌래야 지금 퇴니 세난자도 야나 지 미지 차와랍지 지금 주변에 전화로 청송 제자 양가 말한 대응을 수용지 아주 헤지도 딱 한다 김상지기 능미 세난자도 야마나 장기물로 로봇 세난자도 딱 드디지기 가주에 고급 사무들이 터버들이야 가버충스 엔 겨우 삼액이 가주에다 에 주 가주에다 웜 웰컴 터버들이네 가버시다 중 도대체 쉬어이 Since I was recognized as Kamapa when I was very young, from that time onwards, I started to meet my Dhamma friends in Europe, and a very strong relationship is established between me and yourselves. And since then, I had aspiration and wish to come to Europe, and it's been a long time and many years that I could not come. But now that I have this true opportunity to come here and see you personally, and this I'm very grateful and extremely happy. I'm not just happy about that. I feel that it is a very meaningful thing for me, and I feel that this is something that's one of the most meaningful and important thing that I'm doing in my life. I feel that I'm returning to my home, or I feel that we are of the same family, and so in this way, with this kind of feelings, that I can see you and meet you, this opportunity gives me great pleasure and happiness, and I would like to thank all of you who have come here to see me. 에네 가르다 드리 나 여러분 에너지 스피치 좀 퍼블릭 스피치 센터도 다 디진샤 통마는데 디진샤리 아래 제산 데즈 가르다디 남다르디스도 This is the first time that I start to teach or give a speech Since I arrived in Europe, I'm a little nervous. I think Rinpoche also nervous too. Not just me. and also the stage also shaking. Tadilia, Azu, Tang Wondrous. Tamasi, Tin, the Yom, this Nakashe, Kashre, the number song gave it shirt, Tina and the Purgate, number song gave it shirt, Lea Lojon, the Yamlen Nanche, Tizu, Bushi, but in the other. Kashi, Kashi, the Kashre, Delia. 지양
가르쳐 남부상 예배 취해 세나다도 야나 예 마 깨지지 가르 깨져 시아들이야 조아 조에기 토네야 배대바랑 조나한테 대비 토네 배대바 이제 유기리 성도 다 이내야 디지일기 주제디 가르쳐 사나 주제디 아니 배 가르쳐다 traditional Somarota, Sugungi Senan Rando, a missed series of Shati, Mundu Kora Ibrahim. And today here, I think there must be lots of people who have studied Buddhism for a long time and practice it for a long time also. And there are also maybe many people who are kind of beginners in the practice of Buddhism. And there could be also people who are just kind of interested in the teachings and in my talks, and out of interest they've come here. And the actual the teaching of Ngandu, or the preliminary teachings that is scheduled to be taught, is a very traditional teaching and a kind of serious practice. And because this is a very traditional and serious teaching, and as I said before, there are many different types of people, those who are very long-term, and then also kind of beginners, and those who are just interested. So to explain these teachings, that would kind of be understandable and suitable for everybody is slightly difficult. 이내야 가르쳐다 조디다 마주기 변 원주 최대야 진분이스 최야래 대래야지 투모 메인베 투모 원주 최다 투모 메인베 원주 최체 진분이스 최야래 So, anyway, these preliminary teachings are kind of divided into two sections. The common preliminaries and uncommon or special preliminary teachings. 대래야 투몽왕 딱한들 가르쳐야지 투몽왕이 원주시 승교하래 난 로도 남시 승교하래 딱 한다 지 너나 지 디나로 지 텐조를 이해가든 치워미다 바다 레유제다 코에 이미지에 남자 시용디 아래 And the common, the four common practices of preliminaries, or we sometimes call it the four ways of turning your mind to the Dharma, these are precious human life, impermanence, samsara, and karma. 자제라 제사 이게 투몽이 원주 시대 변다 당부 고주아디 대중예가 내 고주요 아래 제사한다 디 안주 남바상기 위치에 리야
nyamle nangye ta genpa sui nyamcha yana nyamle sadu nangye shenpa sui nyamcha yana tata namba sangye mayi bayi nyam jita nganzu ta jwa mi risu kene misi tuni na denpa ji yonha agin bezu chi nye changma lor liya gongho chenpa yoy depa chi ta kaya chenpa yin depa chi The first of these is precious human life. And this is something I think those is important and useful for all the peoples, whether they are long-term and senior practitioners of Buddhism, or they are new to the practice of Buddhism, or those even who are not practicing Buddhism at all. This is something I feel is very important because it is something to make our life meaningful and useful. Thank you. Ajayi, Ajuda, Joy Miri Su, Kesamada, Azu Mizin Anolia, and a dependent Dusland, Tenjur Negas Tendadi, Cardinga or Slana Azu Tadaji Miludi Azulia Tobi Miludi, Chi Drubegi. Tungyen Tsang, Gegyen Chewa. That's the digi, that's the other. But you choose that Taji do religious matter. But you choose that. Chulu jigi, choose that Taji do Chulu jigi, Kashwe. Yamle Sen and the jigi was coming. Choose that. 就是呢，我就是没上不起啊。当然，先给民进党、蔡华梅嘛，听这个的，共产党、共产党嘛，去啊。但这样去就不去吃的。啊，那这张，那听这个的，俺俩就在这捋点的了呀，没捋点的了呀。听这个的，看到了，肯定点不上了，这样的。 巧了，那些人才能抓住。人家几百天都没吧？反正，抓忙不起的，偏偏准备阿去。那真正的女不也得不起当？这准备苦个，这俺就旅店得了呀，旅店得了点的，准备苦个不也得不起，因为的，但我这是不起个了是。 When we talk about precious human life, it means that precious human life to us means that this life is something which is very useful and which has lots of opportunities, positive circumstances to do positive things, and which is where there is not much obscurations or obstructions to do to practice Dharma. But when we talk about Dharma, we are not talking about just the practice of a religion or a certain kind of spiritual things, but we are talking about how to become a good human being, how to become a better human being with compassion, non-violence, and with that kind of a positive intentions and aspirations, how to act in our life in a way that is very meaningful and useful for ourselves, but not only for ourselves, that we can also be very helpful and useful, that we can do something great, something
important and beneficial to the humankind, not only ourselves. So this kind of opportunity that we have in this life, so to understand this and to have this clearly understood by us is this contemplation of precious human life. 接上我就着迷给那就深解给云莲三难障度看到了本强迫的你记得说吧听这个大看到着迷啊就云的酒这去路给这么一笔钱看到了着迷云的酒了呀深解给这出不得的三难障度越得的呢告诉我的你记得说吧那你这也给懂啊那你两个就给早起不起啊什么的呗但是呢西街前的啊就着迷起着迷起不起啊第一个告诉我的群众起是那这样的六百元的也给懂啊啥的那就那开始学了西街了去年的时候西街了不得So, we human beings have some basic innate somewhere. It's okay, no problem. Some basic inborn qualities like loving kindness, compassion, and this is not something only for the practitioners of a spiritual path or a religion.But this is something which all human beings have. And here, when we talk about Dharma practice, it is on how to improve or how to progress on these natural qualities or natural positive qualities of human beings, like loving kindness and compassion. And to know what is that they are so important for us.And to try to work to progress or to increase those positive qualities that are kind of inherently in us, that I feel is the important practice of this. 接着我是去年的青年经文写文，同马的，我是白石写花的。去年的其实就是没几样，所以说能救的没得没吧，也没现大劲，啥不如劲，也呢，没几点是搞什么天啥不如劲 ，strange 什么的，听这都奇怪的。Dharma practice here does not mean that you have to become somebody totally different. It's that.Just the same person, the same way we are, we try to bring out our natural qualities that's in us. 这样的本呢，告诉他，十岁的、能久的，没几阶段了。那天天现在，天天现在就，俺去年们去十多三年，但是。要没时间了，不行，那就过来说不清。但可能第一说起，他嫉妒，那你这里啊，我以前没明白。When you talk about practicing Dharma, it's not that you know you have to the way we usually you know live our life. We have to practice that the Dharma in that. It's not necessary.That we have to do something totally different, or we have to live a totally different type of life from what we usually live. That is not necessary. And that daily thing you say, ne? That kind of, 去年的，加上去年的这些的，所以没几起落了呀。大姐，呀，告诉你。七六二八七七七，两年前说了没问题。叔叔没进南路，他看到就叔叔真你，告诉他，
심규일 세난장도 수수전이 장 이제 가다랑 아주 좀 미지 임베 차네 다디 요아도 아디 시즈르 제샤 제자 빼나 우마는 게 팀만 올라서래 빼는 남 유행아 주의기 다디 수수지 가서 나바상게 비지 최냐는 징계를 지 삼 즉 텐디가 아래 但隐蔽呢呀？那接着，俺们上个月去人家们请个人，人把他了不就借钱？人想想了不借的呀嘞？伊那样，着迷就三两张多，那就没上不上不三两张多，没上不几米事，人的名声给扯的俺这里也去两边呢。我当俺做的做下的连打打去，不是跌多嘛的，他去不去？常常就银白说了，常常就没上不去银白说了，常常明白说不到不去。但一年俺做的叔叔人，你哪不上街不不去？银 practitioner 不去，银姐姐我他都介绍的，我那真的没得不去的。刚才说呢，没上不去，马家不来呀？缺乏上部，俺们那边上部是啊，其他的搞了好些的，等于俺买不着钱。实际上，年糕都不得搞得上了。等待他搞的，我就米子拿了，米子吃了了，去俺们那吃啥的，米子吃了多少斤？俺米啥不都不吃，米天啥都不吃去，等于吃俺们的，叔叔米子拿了了，叔叔人你就要打，米里边有点的说。约的不对，压给他，家里给什么事来？So, practice of Dharma is not something that you do outside of your life or outside of the way you live our lives. Sometimes we feel that I am a Buddhist, or we decide, or we strongly feel that I am practicing Dharma and I am a Buddhist, or I am a follower of the Dharma. But then sometimes if you look in, we are not 100% sure that I am really a good person or positive kind of way of life, a better person or a good person or not, that we are not completely sure. If that is the case, then it's almost impossible for us to say that if I'm not trying to become a good person and I am a practitioner of the Dharma, that doesn't go together. It cannot be. So therefore, you know, to practice Dharma means to become a better human being, and to become a better human being means that we live our life in that way. The Dharma practice is not outside our life. It is within the way we live our life. 先生，大嫂，这开始聊不着的。先生，俺那个最近，俺那开始的，should try some English? No. Yes. Yes. No. Next time. 这英语俺就得看出来，This is different kind of English, okay? Tibetan English. Tiblish, it's okay. So, 제가 당 아주 지 가서 어디 느리지 가서 어디다 미스서 말다 제가 아주 좋아 미리 스케이브들이야. 간다 고급 예배 되기
가르정 거래서나 에르징아 소리야 긴구르예시 대통령 거래서 엄청 기 So we have the opportunities as a human being. We have these opportunities to become a better human being, and we also have the responsibility to become a better human being. 제삼편아 딱 얘기 가수로다 나랑 개기 미세톤의 시합이냐 로 뉴기 얘기야 지다운데 부유 사가로다 집어 신다주나시 수수도 나주 나주에 튕비지 집어 신다주나시 규마를 주제 규마 개 미세 가수로다지 다 간다 초아디 남주부 규면서 간다 초아게 되나 시제 요아르 In my case, when I was a child, before seven, I was just like any other child. I spent my life as a very common, you know, child. Nothing different from anybody else. Lord, you will go there. And come up in being with chapter. At the age of seven, I was recognized as the reincarnation of Kamapa. 이내 결혼 가면 발라봤음 시기 람상배 미톱침부를 찾아서로 딱한다 급접샤면서로 나는 좀 면대샤면서 람상 람상 톱침부 찾지 요 말했어. It's not that. 올라오지 양해지고. When I was given the name of Kamapa, I suddenly kind of become something different. That as if I was given an injection, or I was given some special drink. It was not like that. I had to study, I had to build up. 드네 일다 나나시 미막무지다 간다라 가마바 차위인자 아니 가마바다 지가르 다지 제바 토베 미막무지 녀자 용교하래 나나시 구정하래야 저하시무기 다나신기 아니 지 로데 이셰르 주제 용데 요래 and then since I became the Kamapa many people who has lots of devotion and strong relationship of Kamapa come to see me they have a great aspirations and expectations and and trust in me 강부도 왕 결혼 까마바레스 라윈두산 다지 재면 두시에도 소마로 다지 까마바레스지 재면 두시에도 주마도 시작해요 만에 아니 갈리 갈리 아니 다지 까마바 차브디 아니 다지 가르브리 랭겐 예베지다 긴구르 예베지 전화하는지 갈리 갈리 이것도 없어 First when I got the name of Kamapa, It was a little bit like a play of a child, nothing very special. But then slowly, I understood that there is some responsibilities, there is some duties that is attached to this name of Kamapa. 세상에 사는데, 나 성로, 성로를 해야 돼, 가수에. 긴구르도 요아래 성도스 Therefore, I feel that all of us have that same kind of duties or responsibilities. 지 소수기 소수 가르 소수 다 소수량 긴구 요아래 다는 지 소수기다 가르 남이 채도 긴구 요아래 안 야시선 시에나 안 자불링 자불링 봐 지 탐제 채도 아줄이야 I feel that we have responsibilities for ourselves, for the welfare of ourselves. We have responsibilities for the welfare of our family and friends. We also have responsibilities for
all the people of the world, we all have those kind of responsibilities. 지신아 단 예케스 이제 토르 쉐비나 지신 디제 responsibility 예바 데지 무세 되어로 차지 바래선다 안 한디 가지고든지 고급 메시지 탑 인사 아까마 바래서지 고급 메시지 탑 인사 디 토네 간다지 링구 예바 데세버지 쉐브레스 다디 시에마도 시제상 아주 지불해 For in my case, because I was given the name of Kamapa, it became very clear and it became very obvious that I have a special responsibility and duty for myself. But it's just a matter of that responsibility become more obvious and clear or not. Otherwise, we are all same. We all have that kind of responsibilities. 이내야 and opportunities also. 이내야 땅 아주 되는 긴구르디. 그들 이내지 양아지 가수에 소수기 가수 이내야 아주 싫어하기 지금 selfish. 예비 인사 그런 광부 인사 군지 채무 예비 인사 재산 엔드 이제 긴구르지 긴구르지 예바디. The ignore some of it. 지기해봐. 야나, 되게 심슈기 encouragement. 되게 만당봐. 진짜 아주 강해요. Although we have these responsibilities, we sometimes because of our selfishness, you know, we ignore. 그분도 지금 야제 당고 있어. 맥티야 강. Okay. Because of this, our selfishness, we ignore those responsibilities, and sometimes we have not enough kind of confidence to be able to kind of discharge those responsibilities. We are too we don't understand or we don't have the confidence enough. We need to be encouraged. I think I also have sometimes I also have that problem. The responsibility it's become kind of pressure or kind of heavy burden. Difficult to carrying someone. Why we have this kind of, you know, feeling of pressure? I think we lack of loving compassion. Nijidam, di nyuba miyabi yinsa, em di nyin gingur di, 마줄리아 가슈에 디기 가슈에 encouragement 매버드시다 지제다 이런 가슈 니진 유베 이야기가 동안에 계십시다 Because we do not have enough compassion therefore you know sometimes this kind of responsibilities become a kind of burden on us and so therefore it is, I feel it's very important to try to increase or develop our compassion. 제자다 네 이제리아 지 니지 뉴베사데 아주 미성로리아 정시 세나로 이넷 가져다 유에데비시 나 이네 된저 니지 뉴베데 아는 아주 기타 가르쇼디 지 그 가져다 고자베 세나란도 야나 카르즈베다 셀피시 딘데 토아네 에네 칸더 카르즈베다 지 카르즈 카르즈 엑스큐즈 리제지 다가나 고자베샤 유드지 제다 딘데 준제 덴 땅 카르즈베다 도나 예드도 콘도 슈야사디 안주
미지 뒤니네 데바 벤 텐저니아가 사란다 딘디지기다 밀루 밀루데 다 라보치 사란다도 자침 드지아레 데 자침 부디기 에네 간다라 가주르 다 가주르 데 랭게 두브르 체발이야 덴데 아주 닝도 사란다도 니지 뉴바 That's why I feel that that's, although we have this innate quality of compassion and love, it's kind of because of our discouragement or because our lack of confidence or selfishness, it's as if that is shut off, you know, it's kind of closed the door. So therefore, you know, we need to develop this, the what we call nyingtop, or the power of encouragement, compassion and courage, so that we can live our life in a very purposeful or in a great beneficial way.认识中华护生协会。秉持佛陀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以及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理念，慈悲置业于2002年成立了中华护生协会，以倡导救护一切众生。尤其时代环境变迁，放生一定要配合政府所宣导的保护生态环境以及物种生存条件等各方配套措施，在放生更要护命的宗旨下，护生协会这几年都采用筹建护生园区的方式来拯救生命，以安养物命的方式来推广，来救护生命。目前护生园区于宜兰共有四处园区，新北有一处园区，于云嘉南地区有十处，高平地区六处，金门设有一处。护生协会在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的理念下所推广的会务有：一、不定期举办各类护生救生活动，以教化世人尊重生命、爱护生命；二、认养清寒学童的活动，筹集清寒子弟助学专款项目，以及提供海外僧伽医护经费，在国外僧众寻找护持功德主等行动；三、国内外急难救助以及婴生未生胎儿的免费超度登记；四、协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2021年结下的防疫共僧包发放等。只要是护持众生、利益众生的善行，都是护生协会所努力的方向。端午佳节亲子活动，大手拉小手，香包手作客，羊毛毡香包，材料使用费100元，工具老师提供，招生对象与人数10人满班，7岁以上大朋友小朋友，一个小朋友可由一位家长陪同，日期6月22日星期四下午2点开始，地点东山吉祥书坊，宜兰县东山乡东山路2段478号，0395802286，0395802286，0395404555，0395404455。报名方式采线上填写表单或是电话洽询，联络电话0395802286，0395802286，0395404455，0395404455。慈悲置业高雄分会中山书坊。
6月24日上午8点半礼拜药师宝忏，恭请湛山法师领众。下午2点白财神法会，恭请慈仁格西主法。地点高雄分会中山书坊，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23，07-282-0278，07-282-0278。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义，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佛教中山书坊法会直播，请搜寻脸书佛教中山书坊。Om Vedasato Samaya Manipalaya Vedasato Tidoba Tidadito Vibhava Sadakayo Vibhava Suprachayo Vibhava Anarato Vibhava Savasite Vibhaya Savakama Sutame Tidanchi Yankuru Hahar Hahar Ho Bangare Savata Sagata Vedama Vimuta Vedabhava Samaya Sato Om Vedasato Samaya Manipalaya Vedasato Tinova Tikkarito Vibhava Sadakaya Vibhava Savachaya Vibhava Anarato Vibhava Savasite Vibhaya Ova karma sutta mea te tam shiri yang kuru hong Ahar har ho bangare sarva tatta gata Beta ma mimeta beta bhava ma samaya Sato观世音菩萨祈祷文，回击无量诸佛之悲心，更爱无边众生。是本尊三宝齐加持。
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见到香山斑马给咱的东宝老杨村做官，我祝你斑马壮的喜事的。过了东关中，忙不过去，急急走到处去寻机，老表小叔送给了斑马石头。我祝龙哥龙长街当这不龙村进步就像是你有这边的。之前我就老做老做软的，做寻机路线上三百八十三百元的八栋庄，当的忙我祝做这龙哥龙长街当这不龙村进步就像是你有这边当之前我就老做了。苏软的苏心机了现在上一把就说上百元的八档做档的梦我都做了这种各种账结档这不能挣钱不结像是你们这些档这钱快就拿走了苏软的苏心机了现在上一把就说上百元的八档做档的梦我都做了马红把这个人把马死动马红把这个人把马死动马红把这个人把马死动马红把这个人把马死我马红把这个人把马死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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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马红就当转进别人家的所路穷顿顿公婆家伙人养老乡家路刚刚露出着你正着你的难道老师请你动感是不是有些人你记得个老老王在那刚刚这笔做了马人们都等我的解释跟喇叭就打这样老这边等送这的接着你摸你弄你接着都等着马人们在这等我的那个见你正在拉着呢等你到场上拼的送人等你走下这的这招这道是你眼睛道路门虽然讲不到样的的的最多的基金接着我虽然道路的门门把着的你可当当就用路都把路住不必那我接的说鸟姐见不走的你没想送你梦见不能家把个人当安装都什么都能把自己将来想赞了第二个呢就是内在的因果内在的因果是什么内在的因果就是我们的今生的范围当中的变化我们今生比如说我们的今生行李恐惧焦虑自鼻等等也是一种果那么这些果是从哪里来的焦虑为什么焦虑自鼻为什么自鼻抑郁为什么抑郁它是有一定的因缘有一定的因缘那这个原因叫做因这个因就导致了这种果这是内在的这个因果比如说西方的催眠催眠催眠它是一种心灵的一种治疗的方式治疗的方式然后呢它的原理也就不就是他先去找比如说一个恐高症的人他为什么有这种恐高症然后他到源头去找这个第一次产生这种恐高症的这个恐高这个恐慌的源头照到了以后呢从这个源头上解决催眠醒过来了以后呢他就解决了这个问题了心灵的这个问题这也是一种也是一种因果催眠的它的这个准确率能达到多少这个我们先不说但是呢他在这个心灵的治疗的过程当中实际上是的确是起到了作用的
这个很多人也感受到。那他也是，他知道这里面有一个因果的原因，然后呢，他没有在这个果上面下手，他是去寻找这个因，然后从因啊找到了以后，这源头上解决了以后呢，这恐搞症没有了，这是从因啊下手，然后我们佛教也是这样子啊，佛教是这样，比如说啊。焦虑啊，是多半是未来的啊，生活呀、婚姻呐、工作呀等等啊，就是怕啊不顺利，婚姻不顺利啊，没得钱用啊，未来的身体不健康啊等等，这样子的这个，到最后就是焦虑啊，造成了焦虑，再变成了抑郁症，然后佛教也是一样，他如果去治疗这一点，那他怎么治疗呢？他也不是从这个抑郁症本身上面下手啊，他不是，他也要去找这个因啊，因是从哪里来的，从哪里产生的，这样子以后呢，这是精神的范围内的一种因和缘，因和果啊，精神范围的一种因果，那这个是叫做，这叫做内在的因果。内在的因果，我们今天的精神问题是非常非常严重的啊，精神问题，这个我们佛教的书里面其实很早几千年啊以前就说得很清楚了，他说社会下层人的最大的痛苦是什么呢？就是肉体的痛苦，也就是因为没有解决温饱问题啊，体力劳动给他带来的这种痛苦。社会的上层人的痛苦是什么呢？就是精神的痛苦啊，他并不是因为没有得到温饱问题解决啊，或者体力劳动啊，这些都不是，他是有精神上有更多的担忧啊，更多的担忧或者是脑力劳动啊，这样子以后呢，就导致了啊，就我们今天很多的白领啊。身体都是亚健康啊，然后呢精神上啊就有不同程度的各种各样的这个精神的病啊，从西方过来的这种精神病的名单啊清单越来越长越来越长啊，这些是什么原因呢？就是因为我们没有面对这个精神上的问题的一些比较理性的这种方法啊，因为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我们追求物质啊，物质这个生活的同时，在我们的这个精神当中啊，播下了很多很多的这些负面的这种能量啊。那这些负面的能量累积到一定的这个程度的时候呢，它完全可以影响到我们的正常的生活啊，正常的生活和这个健康，这时候我们需要的是什么？需要的就是在这个因啊，在它的因上面下手。这个果是没有办法逃避的，没有办法解决的。因解决了，果啊，也就是解决。这个原理是什么呢？叫做愿灭啊，灭怨气和缘灭啊，毁灭。因为怨气缘灭就这么两个字啊，就这么两句话或者是两个词汇，来结识。我们现实生活当中发生的一切，我们今天为什么，比如说幸福，或者是为什么痛苦？因为是缘起有怨啊。如果我们痛苦的时候，我们不愿意痛苦的话，那怎么办？那就是通过缘灭啊，这种原理啊，那就是我把这个怨啊，因缘啊。把它解决了，因缘解决了以后呢，它的果也自然就可以解决啊，这叫做内在的这个因缘啊。我们刚刚开始的时候也谈到了啊，比如说
啊，你不信佛可以的，啊，这个完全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我们的啊，今生上的非常非常多的垃圾啊，很垃圾念头啊，或者是我们的今生上的非常多的啊，这个今生的问题啊，今生的内在的今生问题，这个是跟宗教的信仰没有关系，这是影响到你的健康啊，影响到你的正常的生活呀，正常的工作，这个是一定要解决的啊。这个并不是说有信仰的人需要解决这个问题啊，没有信仰的人就可以不解决，不是这样子，这个是一定要解决的。那么这个解决我们怎么样去解决呢？就像抑郁症啊，用药去治疗抑郁症也是可以的，但是呢，它有一个非常严重的负面的作用啊，它的原理是什么？它的原理就是因为通过这种药，通过这些药啊，把我们的大脑里面的一些思维未来的一些功能啊，未来就是因为抑郁症是焦虑啊，焦虑就是为就思考未来，我以后的工作呀、婚姻呐、老的时候没有钱呐，等等，就是思考未来啊。那么对未来的一些这个思考啊，就产生了不正当的这种啊，产生了负面的情绪，然后慢慢就变成了焦虑，然后就是啊，变成了抑郁。那么这个药是通过这种药物，在我们的大脑里面啊，我们去思考未来的一些功能，取消了啊，取消了这个抑郁症是暂时得到控制了啊，但是呢，人啊是未来啊的这些很多问题上啊，这个很啊，这思维啊不活跃啊，受到了很大的这个影响，就是这样子。所以用物质来解决这个问题时，它有可能它可以暂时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不理想啊，它有很多负面的东西。所以这时候呢，我们需要找一个精神上的啊一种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啊。然后比如说我们非常成功的啊，非常成功的可以通过禅修啊，通过禅修可以解决这个问题。这个是在美国实验了啊，参加了12个人啊，参加了12个人，10个人，其中的10个人是欧美的人，他们是学藏传佛教的这个禅定的人，另外4个人是亚洲人，然后这个整个的一系列的这种科学的这个实验，它的报告啊，结果是2004年的。美国国家科学杂志，上面就是一个非常权威的一个科学杂志，那个上面就有这些结果啊。科学已经证明了我们的禅修完全可以解决啊，完全可以解决这个很多的焦虑啊，还有忧郁，这是完全可以做得到，而且是没有副作用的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在精神领域当中的很多的问题啊，是用通过精神来干扰、干涉啊，或者是去啊控制，是最理想的啊最理想的方法，因为他们这个精神领域，它本身是一个精神领域当中的一个因果，是内在的因果，内在的因果用外在的物质来介入、参与哦、就破坏它的这种因果啊，但是暂时可以得到一些，可以看到一些效果，这个是不理想的，所以这叫做内在的。我刚才也说了，就我们啊，可以如果没有这种信仰，那也是可以的。但是呢，这些方法呢，完全是可以用的啊，就像瑜伽一样，我们可以，比如说，我们可以在佛教的这些修心的这种方法当中去啊学。啊，禅定的禅修的这个方式啊，禅修。然后呢，我虽然是不信佛的啊，是一个没有宗教信仰的人，但是呢，用这种禅修的方式去化解啊我的压力啊，化解我的很多很多的毁灭性的情绪啊，这个是很成功的啊，那就达到目的了啊，这个也是很好的。这是第二个啊，第二个我们刚才讲的这种。
内在的因果啊，这叫做内在的因果。其实心理学上讲的啊，也在讲内在的因果，但是呢，我觉得心理学目前的啊，西方心理学它的深度达不到这个佛教的这个心理学。其实佛教里面也有心理学，佛教的心理学，我觉得它是一种超级的心理学，超级的心理学，西方心理学呢，它也可以啊，比如说在心理上治病啊等等可以的，但是呢，它的深度啊，它的深度就达不到这个佛教的这种心理学的这个层次，这是第二，第三我们要讲的是善恶因果啊，第三个因果呢叫做善恶因果，我们刚才讲的外在的因果和内在的因果，跟科学、跟哲学、跟心理学啊，很多地方都是一致的，然后善恶因果，这是我们今天讲的第三个，就是善恶因果这个啊，科学、哲学啊当中就是不讲啊，不讲这个善恶因果，这个是我佛教的一个特点。但是呢，我想啊，这是一种术语的问题。佛教里面讲善恶啊这样子的啊，用这样子的词汇啊，这是一种佛教的专用的术语啊。但是善恶啊，这个比如说负面的情绪、毁灭性的情绪啊，以及这个负能量，换这样子的话来讲的话啊，其实这些东西，实际上这些东西它里面讲的东西很多都是一致的，但是我们很多时候的这些误解是来自于什么呢？就是术语的问题、词汇的问题啊。比如说我们说啊，这个善恶啊，那就我们觉得这是佛教的，是宗教啊。我们说正能量、负能量，然后觉得这个是现代的、科学的、心理学的什么什么的啊。其实正能量它指的是什么啊？善恶指的是什么？实际上它在讲的东西呢啊，有些时候完全是一个东西，表达的方式不一样，用的词汇不一样而已啊。那这个善恶啊，是善和是不善啊，也叫做是善是恶啊，就这是佛教的一个这个观念。那佛教里面讲是啊，是十个善啊，十个恶啊，善恶啊，就是有十种不同的啊。十种为什么说十种呢？为什么只有十种呢？其实是不止的啊，善也有很多不同的善，恶也有很多不同的恶。但是呢，这个所有的善恶当中啊，最重要的、最关键的就有十个啊，最关键的十个啊。那实际上这个最关键的也不一定是十个，但是呢，它的这个是首先我们比如说罪业有身体，我们的身体会犯罪啊，语言也会犯罪啊，然后我们的意识，主要是意识啊，主要是我们的精神意识啊，也会犯罪啊。那么把这个三个加起来以后呢，有十个啊，有十个，那这个四个第一个啊，身体的首先是啊杀生，第二个偷盗啊，偷盗，第三个就是破坏别人的家庭，第三个啊是身体的罪业，身体的罪业第一个杀生啊，杀生是剥夺了别人啊，或者是其他生命的生存权啊，剥夺了他的生存权。有可能我们没有任何的理由啊，没有任何的理由，就是因为我有钱可以卖啊，可以卖得起，可以吃得起这个生啊，这个生命啊，或者是因为我有权利啊，我可以杀啊，
除了这个以外我没有，就是因为我有钱我有权啊，没有别的原因，然后我就去剥夺某一个生命的生存权，这就是严重的侵犯了这个生命的这个生存权啊。所以在这个在佛经里面讲，这叫做罪过啊。实际上我们用另外一个词回来表达的话，这是一个非常邪恶的一种啊，非常邪恶的一种负能量。傻啊，这为什么是邪恶的负能量呢？佛教里面经常就提供一种思维的模式啊，思维的模式。这个思维的模式叫什么呢？这叫做换位的思考啊，换位的思考啊。比如说啊，我今天是一个这个被杀的东吴啊，我没有得罪过任何人啊，我根本就从来都没有去得罪过今天来吃我的啊这个人啊，我从来没有得罪过他，我从来没有伤害过这个人，我自己在有可能是在森林当中，有可能是在海洋里面啊，一直就是依靠自己的能力生存啊，没有去破坏过大自然啊，没有破坏过人类啊，更没有破坏过这个人的健康啊幸福。但是呢，无缘无故啊，因为他有钱啊，或者是他有这个权啊，来杀害我，来剥夺啊我的这个生存的权利啊，这是一个极度不公平的对生命的一种待遇啊，极度不公平的一个啊。那这样子的话，那我如果是这个被杀的这个动物呀，或者是人啊，这样子的话，那这个是对我来说这个打击，这个痛苦有多严重啊，多残酷啊。这样子以后呢，我们立即就知道哦，这是一个非常邪恶的想法啊，邪恶的做法，立即就感觉到这是邪恶的东西，我要去杀它，我要去吃它等等，但是我们也可以这样子思考啊，有些人觉得啊，比如说我去这个，我想吃海鲜呐，或者是想吃其他的野生动物啊，稀有的、罕见的、被保护的这些野生动物啊，那我为什么要吃呢？就是因为我就通过这种美味啊，给我带来满足感啊、幸福感啊，所以我要去吃它，这是我们的利诱啊，这是我们的唯一的利诱。但是这种满足感和这种幸福感，唯一通过我们吃了它才有吗？啊，有没有另外一种方式来啊，去这个满足感和幸福感呢？这个是肯定有的啊。那这是什么呢？啊，我们尊重所有的生命，热爱所有的生命啊，热爱所有生命，尊重所有的生命，这个观念啊，对生命的这种平等的观点啊，热爱所有生命，保护所有生命，这种观念，它也会给我带来满足感，我觉得这样子我很幸福，它也可以给我带来满足感，它也可以给我带来幸福感，因为我们有了这个满足感以后呢，会有幸福感的啊，幸福感呢，就是建立在这个满足感的这个基础上。同样啊，我可以同样这两种方法都可以给我带来满足感啊，两种的方法都可以让我幸福啊，觉得很快乐。不是有些环保工作者啊，有些利他主义者啊，有些保护动物的人，他们对他们的工作啊非常的满意啊，他们做这个工作很喜欢啊，所以他一辈子都可以投入到这个当中。为什么呢？因为他热爱生命，对生命的这种平等的观念给他带来了对他的生命的满足感啊，对他的人生的满足感，对他工作的满足感，然后从中他可以得到了这个幸福感
啊，我们比如说在一个动物的身上，我们依靠一个动物啊，啊，要这个啊，让我自己产生这种啊幸福感的话，那这个不一定是要去吃它，嗯，保护它，爱它啊，这样子的话，那我也是一样的可以啊，一样的可以幸福，嗯，但是我们一般都不会去想这么多呀，啊，想这么多，嗯，我们有法律意识啊，但是呢，没有因果意识，没有因果意识啊，我就觉得这个吃了啊，我不犯法啊，我不需要去啊，如果不是这个被保护的动物，那就我不需要负这个法律的责任，嗯，但是如果我们有啊因果的这个因果意识的话，那不需要负法律责任啊，但是呢，另外还有一个法律啊，两层法律啊，一个法律是比如说我们人类的法律啊，另外一个法律是我们全生命的共通的法律啊。那我人类的这个法律，我不会，他不会惩罚我啊，我不需要负这个责任。但是呢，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全生命的共通的这个法律，他会不会惩罚我啊？我去啊，侵犯了他的这种生存的权利啊，那么他会不会惩罚我呢？我们很多人觉得啊，不会的啊。为什么不会呢？没有理由啊，我们只是我们自己不相信而已。其实这些负面的东西啊，比如说我们经常去吃呀杀呀，然后这样子的话，这些很多很多的这些负面的能量啊，储存在我们的这个啊藏识啊，这里有一个师兄啊提了一个问题，藏识啊是阿赖耶识吗？是，这就叫做阿赖耶识啊。阿赖耶识是什么意思呢？它是梵文，印度的梵文啊，梵文当中就叫阿赖耶识啊。这个意思翻成了中文以后呢，就叫做藏识啊。藏就是我们可以储存很多很多东西啊。可以储存很多，就像一个我们的电脑的硬盘啊一样的，里面我们把可以很多很多的数据都可以保存在这个当中啊，所以叫做藏，它有这个作用，有这个功能，所以叫做藏。识就是将它的属性啊，它的属性不是物质，而是精神，嗯，而是精神啊，所以叫做识啊，藏识，嗯，藏识就是阿赖耶识。啊，那这个当中呢，我们把这些负面的能量啊，负面的这些东西储存多了以后呢，啊，然后啊，然后就是在无形当中，我们会受到，嗯，会受到挫折，这是肯定的啊。用佛教的话来讲，这个叫做报应啊，这叫做报应。有些时候，我们的现实生活当中有一些莫名其妙的东西，我们根本就用我们常人的这个常识去解释，根本是没有办法解释的很多东西。嗯，在我们自己的身上，或者是我们的身边的一些人的身上会发生的。嗯，但是这些东西我们平时都不去考虑，就忽略了啊。实际上，这个就是暗示啊，一个潜在的一种因果的能量啊，但是我们没有去考虑这个问题啊。啊，这叫做善恶因果当中啊，比如说我们第一个啊，掠夺啊其他生命的这个生存权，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邪恶的做法，所以是罪过啊。第二个，我们掠夺啊别人的合法的这个私人的财产啊，那这也是一个非常不好的行为，也是一个非常邪恶的负能量啊。第三个，就是在佛教里面这叫做邪淫啊，实际上就是破坏啊别人的家庭，也就是比如说去抢别人的丈夫呀或者妻子呀啊。如果他去抢啊别人的丈夫，那么对这个丈夫的啊家庭，对他的家庭，对他的孩子啊，对他的妻子，嗯，一定会带来非常非常大的痛苦啊，非常大的痛苦啊，对这个家庭来说是一个毁灭性的打击啊。这是除了剥夺生命以外啊，除了剥夺生命啊，剥夺这个财产以后，这是最严重的一个啊
最严重的一个腥味，嗯，对一个家庭啊，对一个家庭来说是一个最严重的打击，毁灭性的打击。所以佛教认为这个是罪过，最大的罪过啊。这三个是剥夺呀，我没有理由去剥夺其他生命的生存权啊，其他生命的这个是合法的这个私有的财产啊，然后去剥夺啊其他的这个其他人的啊这个伴侣啊，这都是属于是剥夺啊，是一个没有理由的啊，是一个非常野蛮的行为，是一种负面的啊能量啊，所以这三个叫做身体制造的罪过，身体的罪过啊。然后第二个呢，语言啊，语言的罪过就有四个啊，四个罪过。第一个啊是撒谎啊，撒谎、欺骗、诈骗啊，各种各样的通过语言啊，通过语言来这个骗欺骗的这种各种各样的行为啊，都叫做妄语啊。欺骗人啊，欺骗的背后啊，肯定是有更多很多很多各种各样的啊不愉快的啊这个行为啊，这个背后就肯定有很多很多的残忍的东西啊，悲惨的东西啊，所以这个悲惨的东西的源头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妄语欺骗啊，所以佛教认为这是语造，我们口造的业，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叫做出语啊，出宝的啊，骂人啊，说别人的这个缺点啊，等等，是不礼貌、不文明的这种各种各样的这些语言啊，这些语言就是使其他人不高兴的这些各种各样的语言，全部啊叫做统称是什么呢？叫做出语，出语啊，这是第二。啊，第三就是佛教里面呢，这叫做离间啊，离间离开的离啊，中间的间啊，离间语，离间语就是说是破坏别人的感情啊，比如说两个朋友、同学或者是同事，他们的关系非常好，关系非常好，然后呢，我啊就通过语言啊，通过一些不好的这个语言去破坏啊他们的团结啊啊，比如说有两个人啊，我对其中一个人说啊，另外那个人表面上对你怎么很好，但是呢实际上啊是对你怎么样怎么样不好啊，然后又反过来又到这边去说类似的话啊，这样破坏他们的感情团结啊。第三第四叫做欺语啊，戏语的意思就是说无聊的啊，这些垃圾的语言啊，垃圾的语言没有什么意义的啊，不但是没有意义，而且在这种这个谈话、这种交谈的过程当中，让我生起了各种各样的嗔恨心啊，不愉快啊，然后就或者是让我产生了各种各样的贪欲啊，贪欲心。或者是愚昧的东西，让我更加的愚昧的啊，这种语言是非常邪恶的啊，有毒的啊，像毒一样啊，这个别人听了以后，听进去了以后呢，让人心里不舒服呀，不开心呢啊，这叫做欺语。这三个是语言啊制造的这个负能量啊，负能量啊。第三个是这个意啊，我们的心所造的啊，心啊，精神上的这个罪过。精神的罪过是什么呢？第一个是贪欲啊，比如说我的同事买了一辆啊很好的车，我很喜欢他的车啊，这个是没问题的，我只是喜欢而已啊。然后呢，我想把他的车啊，我同事的车，我想要他的车啊。但是你怎么个要法呢？如果用正当的行为啊，正当的手段去卖，这个不是罪过了啊，可以的。但是这个十个罪过当中的这个贪是什么呢？就是我想啊，用一种不正当的手段去把他的车要过来啊，
骗呢、啊、或者是欺骗呢、啊、或者是通过其他的方式啊，反正这是一种不正当的手段。嗯，哦，这种叫做贪啊，这不是一般的贪了、啊、这是罪过啊。第二就是啊，第二就是这个像伤害啊，伤害其他人啊，就是同时同学之间啊，比如说同时有成绩啊啊，或者是领导看中他呀、啊、或者他自己的业绩不错的时候呢，然后我心里产生啊嫉妒，不高兴，看不惯，然后在最后呢，我想去伤害他，嗯，想伤害他啊，比如说上、前一段时间不是学校里面去同学不是去偷渡吗？啊，那这种的第一个念头啊、就是非常邪恶的，啊，这是第二，第三是愚昧啊，故意的去讲一些让人产生这种愚昧的想法的这样子的语言啊，这样子的语言，这三个是这个愚啊，这个臆造的，加起来以后呢，三个深造的罪过，四个愚造的罪过，最后三个是臆造的、心造的，加起来就是叫做事不善啊，事不善。那么这四种行为它为什么是罪过呢？因为它对其他人啊有伤害，有伤害啊，所以它是罪过啊。换句话来说，所以它是负能量啊，负能量。嗯，这负能量也好啊，罪过也好啊，这种情绪啊或者是语言有了一个这样子的行为以后呢，它的能量一定会储存到啊，储存到我们的这个藏识当中啊。在我们普通人的眼里啊，比如说啊，我去撒谎啊，骗人啊，完了以后呢，我们就认为这个就结束了啊，完事儿，嗯，看不到别的东西了啊，我达到我自己的这个目的了，嗯。但是呢，有一个是我们看不到的东西，在表面上我们的感官可以看到的东西，比如说我撒谎了，我听见了，他也听见了啊，然后呢我欺骗了，已经欺骗他了，我达到我的目的了，就完事了啊。但是呢，有一个东西我们看不到的东西呢，在整个过程当中啊，这个整个过程当中，我说这种话的这个过程当中，它就产生了一种负能量啊，这个负能量我没有看到，我没有听到啊，我看到的、听到的就是我自己的这种欺骗的语言，嗯，这个负能量我没有看到，但是呢，这个负能量在这个过程当中产生了啊，产生了以后呢，我把这个事情做完了以后呢，这个就储存到啊，储存到我的这个最深层次的这个意识当中啊。但是我发现不到，嗯，我感觉不到啊，就是未来的有一天啊，我一定会面临到被欺骗呢 啊或者是啊，就是就遇到一个类似的东西啊，但是这个时候呢，我们不知道是我过去的原因啊，我过去骗人的原因啊，我不知道，我联系不上这个的啊，他们这个因果之间的连关系，这个我看不见啊、但是呢，实际上啊、你虽然是没有看见，但是实际上会遇到这种情况。这个时候，这个果产生了，这叫做报应啊、这样子的，是个这个善和是个恶啊，这个的确是很重要的啊。我们比如说我们不相信佛法也是可以的，但是呢，这个是不善啊，是罪恶，是跟信仰没有关系的啊。在任何一个场合啊，在任何一个年代啊，这些我们刚刚讲的这四个都是不对的呀啊，都是它永远都不是一个正面的东西啊，它永远都是一个负面的东西啊啊，所以它是跟信仰没有关系的。所以我们人类再进化，亿万年也好，百万年也好，
杀是不对的啊，剥夺别人的这种啊这种生存权是永远都是不对的，永远都是它永远都不会变成正面的啊正能量，它永远都是负面啊。我们无缘无故的去剥夺别人的合法的这个私有这个财产，那、啊、这永远都不对的，永远都是不对，在任何场合下啊，任何这个背景下都是不对的呀，这是永远都是一种负能量，它永远都不会变成正能量，所以这些都是实实在在的一些啊一些这个不好的行为。比如说基督教啊，比如说天主教基督教说星期天啊不能工作啊，为什么不能工作呢？因为上帝啊制造这个地球啊整个这个世界他就花了六天的时间啊，在六天的过程当中他整个都啊设计好了，整个都做好了啊，那么第七天是这个休息的时候了。嗯，当然这个是对全球的劳动人民啊，就是尤其是几百年前一两百年前对大家来说这是一件好事，七天就可以休息，但是这个它背后的这个利润就很难说了啊，没有办法，这个是不是这样子，是不是真的七天之间上帝把这个制造整个这个是不是这样子，这个就不好说啊。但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杀盗淫，这个不是这样子的啊！杀盗淫，任何情况下、任何环境、任何场合、任何一个年代都是不对的啊！所以它是罪过啊！是善是不善，是不善啊，是这样子。然后是善啊，是比如说我不但不杀，而且去救人啊啊！我不但不偷，而且啊，我去扶贫呢。在佛教里面，这叫做布施啊，给予啊啊等等啊，这叫做善啊，这是我们今天讲的第三个啊，第二个，然后第三个是因果学说，因果学说的影响啊，这个是因为我们的时间的关系，我们简单的说一下啊，影响啊，对这个影响有两种，对个人生活的影响啊，比如说。我们一个人啊相信因果和一个人是不相信因果的啊，那两个人的这个比如说啊，我们同样的遇到了一个在生活当中的一个挫折，那这个时候呢相信因果的人他完全可以通过这种因果的这个理念啊来安慰自己啊，比如说生病也好，破产也好，或者是要面临其他事情的时候呢，我可完全可以这么想啊，这个是虽然是我尽最大的努力去做这件事情了，那、没有成功，那没有成功是什么呢？我现在不绝望啊，不绝望，为什么？这个不是我想的那么简单，这个肯定是有前因后果啊，这个有过去啊，比如说我今天就遇到了一个非常不公平的待遇啊，非常不公平的待遇啊，但是我也可以考虑，这个有可能啊，有可能我过去啊用这种方法去啊对待过别人啊，那么今天这个人就用这种方法来对我，有可能是这样，那这个可以完全可以把这个我们的一些抱怨仇恨啊，很多的这些负面的精神的负面的情绪，完全用通过这种方式去化解，啊，化解对个人的影响啊，然后对社会啊，这个对个人的影响还有很多，我们不讲了，时间的关系，还有对社会的这个影响啊，如果我们这个整个这个社会大家都啊相信啊，或者是接受。这种佛教的这种因果关系的话啊，那么我们今天社会上我们今所看到的很多的啊，大家不愿意看到的这些事情会发生吗？啊，不会发生的啊，地沟油啊、杜莱芬等等等等啊，会发生吗？不会发生的。在大街上啊，摔死婴儿
啊，或者是车里面的婴儿被掐死等等，会发生吗？不会发生的。嗯，啊，我们吃的很多的食品啊，毒有毒啊，然后为了治病，我们吃的药也有毒啊。那么这些东西呢，会发生吗？如果真的我们这所有的人都相信因果，我们会有我们需要面临这样子的事情吗？不会的，根本不会的。嗯，因果啊，它是一个自律、自觉啊，是一个这样子的过程。嗯，这跟有人发现和没有人被发现是没有关系的。我觉得啊，这件事情我不能做啊，这个。并不是说因为有人会发现所以我不能做，不是这样子。这个有人发现也好，没有人发现也好，这个事情我不能做。我在我自己的这个常识当中呢，我不能储存啊这些负能量啊。这个跟有人发现和没有人发现是没有关系的。我自己啊，把我的这个常识啊当中啊，不要去储存这些负面的东西啊，负面的东西。嗯，他这样子是很自觉的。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这个现代商业社会啊，我们现在越来越感觉到真的需要的是什么呢？需要的无知。当然很多人的无知温饱问题是还没有解决，这些人来说啊，无知很需要，不能说无知不需要啊。但是呢，我们不能说我们需要的仅仅是物质啊，除了物质以外啊，还有很多东西是我们需要的啊。但是呢，因为对我们对这个物质的这个追求啊，对物质的这种需求啊，过于一切的时候呢，我们这些东西都忽略了。我们没有考虑这么多，我们认为只要有物质啊，我吃饱了，我吃得饱，穿得暖，我就幸福了，我不需要其他的啊。其实这个很天真的想法，很简单的想法啊。当然我们可以理解，我们的人的第一个啊反应，那肯定是我要吃饱啊，我要穿得暖啊，我要吃得饱啊。当然这个是我们的第一个需求啊。但是这个第一个需求我们满足了以后呢，是不是真的不需要其他东西呢？不是了，我们这时候我们就发现了更多的东西啊，我们需要的更多的东西。嗯，是精神上的东西，理念的东西，理念上的东西。如果没有这些理念啊，没有这些见解啊，或者这些观念的话，那就是虽然是有吃得饱穿得暖，我们的温饱问题都解决了啊，都解决了，但是呢有更多的问题啊，有更多的问题出现啊。那么这些问题呢，对整个的社会的问啊，对整个社会啊，对一个家庭，对一个个人的生活，都有啊，都有很大的影响。嗯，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会发现更多的问题存在啊。那么这些问题我们怎么样去解决呢？有不同的问题，有不同的解决的方式，不是所有的问题都用物质来解决，这个肯定是很愚昧的做法了。嗯，不同的问题啊，有不同的病。有不同的药，嗯，不可能一种药解决所有的病，嗯，所以我们的物质的确是非常的重要啊，但是呢，它只能给我们解决一部分的问题啊。我们刚刚讲，我们人啊，为什么物质不能完全满足我们呢？因为我们不是一个物质啊，我们是物质和精神的综合体，嗯，所以我们的生活就有两种生活，一个是物质生活，一个是精神生活啊。那么物质生活以物质来满足了，解决了，没有什么问题了，嗯。但是呢，精神的这个领域当中，这也是我的生活啊。那么这个生活我怎么样解决呢？嗯，物质生活啊，这个精神的生活，这个不解决的话，一样的痛苦啊。甚至有些时候啊，这个是有科学的数据，嗯。有些人他虽然是很贫穷啊，但是呢他精神上很充实啊，他自己感觉很幸福，嗯啊。有些人非常有钱啊，非常有钱，但是啊很痛苦，不幸福，嗯。所以我觉得很有意思的是，美国新闻周刊这个杂志上
有一句话啊，这个是我们全世界70亿人口对每一个人来说是心里是一个很大的问号啊。那他问的是什么呢？这个幸福跟金钱啊当中，我们到底最需要的是哪个？这个是我们要去回答的问题了，这个很重要的啊。我们就今天就讲到这里了。sonum de yi tam jo zu ba ne do ne ni pe de ne ba ji ji ga na ji wa mo de ba zhi bin zu le do wa du ge zhu o ma a hu ban zhe ge ru ba ma se le hu o ma a hu ban zhe ge ru ba ma se le Om Aum Bajrangar Bama Sadhum 护持中华印经协会，邮政划拨户名中华印经协会，划拨账号1965-8482 1965-8482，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194-788，012-001-194-788，护持印证经书、佛书、经幡、结缘品。佛教慈悲置业台南分会开设植栽课程，日期7月8日星期六，时间下午2点开始。联络电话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6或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欢迎提早来电报名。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2023年正式开启药师祈福灯，欢迎台南地区大德为重病者点一盏药师灯，敬请亲临分会登记，不受理电话网络报名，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佛教智慧故事，千手千眼观世音。传说在古时候，有一位国王叫妙庄王，他有3个女儿，都到了出嫁的年龄。大女儿妙音和二女儿妙缘都依父亲的安排出嫁了，剩下三女儿妙善说什么也不肯嫁人。男大当婚，女大当嫁，看你两个姐姐她们多幸福。孩儿不想出嫁，孩儿想出家。什么？你要出家？你是公主，出家为尼会惹百姓的议论，本王不准。孩儿心意已决，请父王成全。这要是你执意出家，就不再是本王的女儿，以后就不要住在王宫。请恕孩儿不能在床前尽孝，孩儿会潜心修行，以求修成正果，将来帮助父王脱离六道轮回之苦。这孩子，哎。后来妙庄王得了重病，药食无效。大王，您的病能够治得好？大师快说，本王的病怎样才能治好？
这大师但说无妨，这个方法就是以大王至亲之人的手和眼睛做配药，才能治疗您的病。这过于残忍了吧？此事关乎大王的生死，不如请大公主和二公主过来，问问他们的意思。好，宣他们进宫。父王，孩儿没有了眼睛，以后还怎么相夫教子？孩儿刚刚怀孕，没有了手臂，让孩儿怎么养育孩子？请父王开恩，饶恕我们。罢了，你们退下。谢父王。大师，除此之外，真的就没有其他办法？办法倒是还有一个，不过要碰碰运气。大师快说。在香山上住着一位专门救度众生的仙长，要是能找到他，得他相助，或许还有机会。为了表示诚意，需要您亲自去。大王，仙长就在这香山上，我们不能陪您上去了。要是遇到危险，您发射这只响箭，我们马上去接应您。你是香山仙长吗？孩儿不孝，让父王受苦了。你是妙善，你怎么会在这里？孩儿离开王宫后一直在这里修行。哦，你桌上供奉的可是千手千眼观世音？是的，父王。千眼代表透彻一切万法的智慧，而千手则代表种种寄生利众的方便，表示维护众生法力无边。千手千眼是用形象化的手法来显示观音的大慈大悲，智慧无边，神通广大。原来是这样。父王，你为何会来这里？这本王是来游山玩水，看到你很高兴，本王要回去了。父王，请您不要瞒着女儿。哎，实不相瞒，本王已经病入膏肓，这次来香山是向香山仙人求医。那怎么样能够治好您的病呢？这件事不说也罢。请您告诉我。这需要至亲之人的眼睛和手做配药，本王已经愧对于你，不能再让你为了本王做出这样的牺牲了。父王的心意孩儿明白了，请父王在这里休息一夜，明早再走。父王，父王。妙善，你。父王，请您喝药。苍天哪，求你让我的女儿再长出手眼，我愿意折寿偿还。此后，妙昭王令人在香山修建寺庙，专门侍奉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彰显他仁孝慈悲的美德。
有信般若，欢迎收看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说四十二章经节，和尚慈悲，诸位比丘大德、沙弥、净人，大家早安。请看着课本第57页。57页的第五行经文，佛言：无法念无念念，行无行行，言无言言，修无修修。我们呢，上一次就讲到这里，今天从下文开始。慧者近耳，迷者远乎，言语道断，非物所居，差之毫厘，失之须臾。我们今天从慧者近耳这里开始。慧者近耳，慧就是领悟、了解、气会。上文有四句，念此无念之念，行此无行之行，言此无言之言，修此无修之修。对于这四句真实之法，内心能契会、领悟、了解，就接近佛道了。慧者近了，迷者远乎，对于这四句真实法义还是分辨不清楚、迷惑不解的人，他离佛道就很遥远了。遥不可及了，迷者远乎。言语道断，言语道断，用言语表达，疏通的管道断绝，不是用说的啦，不是用说的啦，不可以言说表达。如人饮水，冷暖自知啊。这个程度呢，不是用言语表达。大圣起信论，以一切言说假名无实，但随妄念不可得故。因为一切的言说，我们的言谈啊，言语假名安立，没有真实，以一切言说假名无实，但随妄念不可得故。只是随着妄心起念分别而说出来，无所有
不可得故。说这个水啊，我需要水，水是假名啊。如果真的了，说水的时候，应当就有水了，水就现前了。所以呢，但随妄念不可得故，只是随着妄心起念分别而说出来，无所有不可得故。就佛法第一义来说，是言语道断绝。就这第一义来说，言语道断绝。第一义中毕竟空故，无言说道，没有言说道，言语路断绝，心行触昧，离开一切心意识，见闻觉知心行之处，昧尽，离开我们的见闻觉知了，心行触昧，中观论云：诸佛依二谛为众生说法。说诸佛世尊啊，依靠二谛为众生来说法。一四谛，二第一谛。诸佛世尊依靠世俗谛。因缘由第一谛，第一谛呢，通常说呢，在大般若经中呢，说有二十空，大智度论呢有十八空，经典中说呢，真谛，什么是真谛？什么是第一谛？内空外空，内外空，空空大空，圣意空，这个圣意空呢又名第一空，有为空，无为空，毕竟空，无际空，无变异空，本性空，一切法空，无所有空，无性空，自性空，自相空，无性自性空，此十八空名为第一谛。通常呢，与缘起有配合的用词，就是自性空或者本性空、无性空。性空缘起，缘起性空。诸佛世尊依熟谛缘起有。第一谛自性空而为众生说法。大智度论卷八十四，第一义中一切语言道断。所以这里经文的言语道断呢，就是约第一义来说，出在智度论卷八十四，第一义中一切语言道断，在第一义空中一切的语言道断绝，无有言说，故言语道断是就第一义空来说，在第一义空，在第一义空性之中，非物所居啊，非物所居，物，这个物啊，是熟地安立的法相，熟地安立的法相，不受熟地缘起事物所居住，非物所居。大佛顶首楞严经卷四。譬如虚空
体会群相，而不具比诸相发挥，窥悟所居啊。楞严经卷四，譬如虚空，这个言语道断啊，低义空性之中，非物所居，不受熟地缘起事物所拘束的情况，譬如虚空，这个譬喻啊，如同这个虚空，体非群相，体，当体的体，是非的非，群是群众的群，相貌的相，体非群相，群很多众多，虚空当体不是世间很多的缘起事相，它空无所有啊，体会群相，不是世间很多种种的这个事物啊相貌，不是世间很多的缘起事相所产生的事物，体非群相，而不具比诸相发挥，而虚空不会拒绝，不会拒绝比诸多缘起事相在虚空中发挥。你这个蚊子啊，这个飞鸟啊，飞机啊，都可以在空中飞行，它也可以有云，也可以下雨，也可以刮风，不具比诸相发挥。虚空不会拒绝诸多缘起事相在虚空中发挥，缘起性空，性空缘起，空有不二，这个性空缘起了，缘起性空，所以呢非物所居，在真如佛性不生不灭自性空中，不是世俗地缘起事物所能拘束，差之毫厘。好，度量衡的名称是厘的十分之一，形容极为细，叫做毫厘。如同说呢，毫厘不爽，这个毫厘，差之毫厘，对于佛法的气会体悟偏空或者偏有，有毫厘的偏差，偏在空这一边，偏在有这一边，就丧失了中道实相之理，失之虚语，失去了契入如来所说诸法实相之意，就在须臾短暂的时间。所以佛法呢，言语道断，非物所居，不可错会了。大般若经卷373，善现薄佛言：世尊，当来世有必除等，或求声闻圣，或求独觉圣，或求菩萨圣，彼作是说，佛说一切法皆以无性为其自性，若一切法皆以无性为自性者，谁然谁净，谁福谁解，彼于染净，即于无解，
不了之故，破戒、破见、破威仪、破净命。威仪净命由破戒、见、威仪、净命当堕地狱旁生鬼界，受诸巨苦，轮回生死难得解脱。我观未来当有如是可怖畏事，故问如来应证等觉如是深意。差之毫厘，失之虚矣。大般若波罗蜜多经373卷，善现薄佛眼。善现就是须菩提尊者了，禀白佛陀说，当来是有比丘等，比丘就是比丘，有比丘等，或求声闻圣，或求独觉圣，或求菩萨圣。当来是有比丘啊等等七众的佛弟子，求三圣之人。比作是说，他做如此的说法，佛说一切法皆以无性为其自性，无性无自性空，空无自性，叫做无性。他因为罪重，罪业深重啊，智慧暗顿，听闻佛陀说一切法都是以空无所有性作为他的自性，佛说一切法皆以无性为其自性，一切法呢都是以空无所有性作为他的自性，所以呢取着空相，偏在空这一边呢，取着空相，无所有嘛，不可得嘛，取着空相，邪然邪净，若一切法皆以无性为自性者，若是一切有为法都是以空无所有性作为他的自性，这么说来呢，邪然邪净，邪染污，邪清净啊。凡夫作恶之人为什么叫做染污过秽？出家正得圣道之人为什么叫做清净？邪染邪净啊。此人不能了解佛与圣身中道实相之意，取着空性这一边，就说是邪染污，是邪清净啊，邪染邪净啊，邪福邪劫。什么人在三界中缠缚流转？什么人解脱生死？邪福邪劫，彼于染净及于胡劫不了之故。他取着空相，对于熟地因缘法中的染污清净以及缠缚解脱不能了了明白故，破戒破见破威仪破净命。怎么破戒呢？毁破境界了，怎么破戒呢？他取着空无所有性的缘故，取着空性这一边呢，取着空无有无所有性的缘故，就会说了，一切法空无所有性，何用持戒？何必要持戒呢？一切法空嘛，无所有性啊，何必要持戒？何用修忍辱？何必要修忍辱呢？等等。以如是因缘即时生起邪见，差之毫厘，失之虚矣啊。
他马上就升起邪见了，破正见，就破坏正见了。自己破坏正见的缘故，因为少少的因缘，只要他遇到少少的因缘呢，就能够毁破境界。以及出家行法威仪，无所顾虑啊，都不感到怖畏。出家人修道所需的衣食卧具汤药，都仰赖白衣啊。取着空相的人，他就妄语求利养，他就打妄语啊，求利养、衣食等等，破净命，这个时候就破坏净命了。在佛法中修学圣道，不能清净活命。以上名为破戒、破见、破威仪、破净命。依据《大智度论》卷87来解释，《智度论》卷87，由破戒、见、威仪、净命，当堕地狱旁生鬼界，受诸巨苦。由于错误领会，偏在空相这一边，取着空，无所有性，而破戒、破正见、破威仪、破净命，当堕三恶道，纳受诸多剧烈的痛苦，轮回生死难得解脱。我观未来当有如是可怖畏事，我善现尊者自称，我呢观察未来世，在末法的时候啊，当会有如此可令人怖畏之事，故问如来应证等觉如是深意。所以呢，在讲说《般若波罗蜜多经典》当中呢，就请问如来，如是般若经中甚深之意，故曰：对于佛法之见，差之毫厘，有一点偏差，就丧失中道实相之理。失之须臾，失去弃入中道实相之意，就决定在须臾短暂的时间，就破坏了正戒、正见、威仪、净命，将我们呢，这法身慧命就破坏了。以上呢，是说过，慧者近耳，明者远乎，言语道断，慧悟所居，差之毫厘，失之须臾。佛祖解释，此第18章，名念行言修，皆超有无两观，而不可以有无情见错薄也。念即无念，故常念此无念之念，其以不念为无念哉？行等三句立此可知，慧得则处事全真，迷者则转趋转圆，言语相即解脱相，故言语道断，一切物即真如性，故非物所居，财色有无变革消攘，故差之毫厘，
财色思维变成圣法，故失之虚。弘一大师的解释，此第十八章名念行研修，说明念此无念之念，行此无行之行，言此无言之言，修此无修之修，说明念行言修，皆超有无两观，都超越了有跟没有，没有就是空了、啊、这两观，都超越这两观，超越真俗二谛。有是俗谛，缘起有，因缘有，无就是空，自性空，